舒淇酷酷嫂挺一步之遥，夸那英影坛新星。我本来是500句台词，变5000句这样，就是常常在改台词。啊，这么糙哦，难怪舒淇会不想出席啦。她昨在北京宣传主演电影《一步之遥》，哦，超可怜的，就算感冒水肿也得来哎，在记者会现场也不是酷酷嫂。我是他的经纪人，我要帮他接很多高级的工作。啊，所以是那英害的咯。这是一个怎么个逻辑？能给大家介绍一下？我是不能剧透太多，不能说太多。就是他是就好，谢谢。要不你掐死我，要么你娶我。她在电影里饰演花国佳丽，由经纪人那英安排工作。就娜姐一出场，我们这些他们先是笑了，对不对？就觉得演艺界、演员界多了一颗星星。难得演戏评价就这么高哎，那英也算值了啦。我就是在不知不觉当中就进了这个圈套了。当时是用什么方式来挥我们？有跟你说给你这么好听吗？这么物质的这个年轻人，那天好像好像就4个菜是吗？苹果与狼来报道。